主料糯米粉200克，糖心15克，辅料开水100毫升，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白糖加开水拌至融化，把糖水加入糯米粉中和成团，把面团用拇指刻成一个一个小圆饼，放入油锅小火煎至两面金黄即可。烹饪技巧，面团可以和得硬一些，这样口感受更有韧性。 QQ 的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